Hello， 我是 JJ。这次用了烹大师香菇风味煮出3道料理，原来用了台湾香菇做的烹大师香菇风味制作的高汤，让料理变得更美味了呢。先来做日式麻婆豆腐，把干香菇用温水泡开，记得香菇水不要倒掉哦。再来切点葱花，葱花是最后增加香气的，手边没有的话不加也没有关系。蒜切成末，尽量切得细一点。豆腐切成2公分大小的小块，其实大小随意啦。如果是要直接拌饭吃的，还可以再切小一点，这样豆腐可以裹到更多的酱汁。泡好的香菇去掉蒂头，然后切碎。泡发后的香菇要尽快使用，最多不能超过2小时哦。泡香菇的水不要倒掉，有香菇的鲜味，再加上烹大师香菇风味，让它在水里面融化一下，就马上变成高汤。这样香菇味道更加浓郁了呢。香菇水不要直接倒，下面会有杂质，就不要了。再来调一个太白粉水，等等勾芡用。锅子热了以后，倒入少许油，中火爆香蒜末，再加入绞肉炒到变色，然后放入香菇末拌炒，倒入调好的高汤，再加入米酒、酱油、辣豆瓣酱、砂糖，搅拌一下，煮滚后放入豆腐。煮到水分差不多收干了，就要来勾芡了。豆腐会出水，加了太白粉勾芡后，酱汁就可以很好的吸附在豆腐上面。撒上白胡椒粉、香油和葱花，这样一盘香浓滑顺的日式麻婆豆腐就完成啦。豆腐滑嫩入味，绞肉和香菇的香气完美融合，浓郁的酱汁让人忍不住想马上开动。再加点葱花，日式麻婆豆腐没有辣和麻，主要是强调鲜味。快来试试看，让你的餐桌更有日式风情哦。你想知道如何在家轻松做出让人一口接一口的菇菇天妇罗吗？首先把杏鲍菇洗干净，撕成条状，这样口感会更好。接着把烹大师香菇风味用水调开，在面粉里面加入烹大师香菇风味，只要一点点，面粉也会变得鲜美哦。这样做出来的天妇罗不用蘸料就很好吃了呢。碗里面加入低筋面粉，再来打颗蛋。这个可是酥脆的关键哦。再加入刚刚拌好的高汤，搅拌均匀，制成香气浓郁的面糊。把杏鲍菇均匀地沾上面糊，每一面都要沾到，这样气炸出来才会酥脆哦。然后把裹好面糊的杏鲍菇放入垫好烘焙纸的气炸锅，要一根一根分开放，这样才不会粘在一起。表面喷上油，180度先烤6分钟。第一次烤好后拿出来翻面一下，再喷一次油，180度再烤4分钟。烤的时候就闻到香味了呢。最后吃的时候也可以撒上白胡椒粉，增加风味。气炸好的天妇罗又脆又香，还带着淡淡的香菇鲜甜味，不用额外调味就超级好吃的。在家就能轻松做出暖心的香菇赤肉羹。先用温水把香菇泡开备用，把葱切成葱花，这是要最后加在汤里的，也可以换成你喜欢的芹菜或者香菜。蒜切成蒜末，等等腌肉用，所以要切得细一点哦。泡开的香菇切成丝，香菇水一样不要倒掉哦，要留着做高汤用。猪肉切成粗的肉条，市售的肉丝比较细，这样做出来的肉羹口感没那么好。宽宽的肉条吃起来才比较过瘾。肉要逆温切，这样可以切断肉的纤维，让口感更嫩。在肉条里加入蒜末、酱油、米酒、白胡椒粉，搅拌均匀，腌制10分钟。在家煮简单肉羹，不用熬高汤，用烹大师香菇风味，用台湾香菇原有的天然鲜甜，让汤头变得圆润，真的好好喝哦。加在滚水里面，高汤就做好了。腌好的肉再加上太白粉搅拌，这样会让肉更加滑嫩。高汤煮滚后再加入酱油、香菇水，香菇水不要直接倒，底下有沉淀的就不要了。再加入香菇丝，等水煮开的时候来调个太白粉水，等等要加在汤里勾芡用的。把腌制好的猪肉条一条一条的放进锅子里面，不要一起下哦，这样才不会粘在一起。煮滚后加入绿豆芽，增加清爽的口感。最后来勾芡一下，再加入白胡椒粉、乌醋、
这些都看个人喜好啦，随意咯。这道简单版的香菇吃肉羹，搭配烹大师香菇风味，汤头鲜美，肉条滑嫩，让每一口都充满层次感。吃的时候记得撒上葱花哦。快来试试吧，让这碗简单版的香菇吃肉羹成为你的餐桌新宠。这次的料理使用了烹大师香菇风味，让你不用熬高汤就可以拥有台湾新社香菇原有的天然鲜甜，风味纯粹，口感圆润。你也赶快用烹大师香菇风味来做看看吧。想要收看更多食物小知识，记得按赞、订阅和开启小铃铛哦。拜拜。